电火花设备，在一个模具钢表面进行强化背负处理。这是电火花焊枪，旋转的，上面用的是属于碳化钨材料。像一些压铸模具，比如说脱模的时候不好脱模，我们可以在这个一般 H13的压铸模具上面可以进行，就是用碳化钨进行强化背负。操作是相当简单的。这就是已经背负好的，它的强度和硬度是非常的高，而且不会粘膜，也没有温度。